哎，問你一個問題，我爸媽33周年紀念日，我不知道給他買啥，送什麼驚喜好呢？得有點心意的。那他們怎麼認識的呀？有沒有什麼特別難忘的事兒？爸爸媽媽認識的時候是30多年前，他們認識的非常浪漫。我媽去商店裡面買個線，出來的時候迎面撞上了我爸，他手上的東西就灑在地上，他們兩個一起撿的過程中，我爸就相中了我媽，就開始瘋狂的追她。情深深雨蒙蒙嗎？差不多吧，但是他們年齡相差特別大，我爸比我媽大17岁，所以他们经歷了很多的困難，受到了很多的阻礙，但最後還是在一起了，現在非常的相愛。那個時候日子過得苦，我爸爸用幾個囊就把我媽給娶走了。還是爸爸幸運。後來我爸爸媽媽努力工作，爸爸第一次帶媽媽去吃烤全羊就在南疆。以前我媽媽總是說這個是她吃過最好吃的一個烤全羊，還說帶着我跟弟弟一起去吃，但一直沒機會。哎，那結婚紀念日咱們就直接去把這個烤全羊給她買回來唄，給你媽媽一個驚喜。那太遠了吧，從烏魯木齊到那邊也需要7、8個小時，一天來回不了。你忘了天山勝利隧道通車了，咱們過去也就3個多小時，來回也就6、7個小時，有我呢。哇，你開車我放心。快走快走，車應該充滿了吧？這是我第一次開着電車穿越天山，也不知道這電車在大冬天行不行。走，出發。戈壁沙灘邊兩天，積雪融化關農莊。我們現在即將進入烏若高速了，馬上我們要駛進天山。前面就是天山勝利隧道的入口了，咱們即將進入全世界最長的高速公路隧道，全長22.13公里。我感覺全世界有能力且願意在這麼巨大的山脈裡面打隧道的，也只有我們中國。天山勝利隧道這段山脈裡面有16條深層大型斷裂帶，地質特別不穩定，難度也非常巨大。這麼長的隧道，為了解決通風問題，需要在兩邊搭很多的通風豎井，最深的要707米，200多層樓那麼高。這麼巨大的工程原本要打10多年，結果優化後的方案只用了52個月就全線貫通了，厲害吧？我應該是第一個開着極氪011穿過天山勝利隧道的人，距離出口還有5公里，我們馬上就要成功了。開了3個多小時，我終於到了，羊應該好了，走，我們去拿羊。好的，南疆這邊來拿。老闆，我的羊好了沒有？我們的羊好了，我們看看。我跟他說了要烤焦，看看你。這羊肉多少公斤？700，這個155。155？對，1公斤150。不是，都重。多重吗？7、8公斤。7、8公斤。來，我們來裝車吧，天都黑了，趕快出發。走，大家發，大家發，祝你們結婚紀念日快樂！我們美麗的田園，我們和愛的家。我媽說這33年我們也沒吵起來，也沒打起來，順利的度過了這個33年，以後的日子還繼續幸福下去。看，烤全羊還是熱的，烤全羊上桌了。谈起你的冬不来，這個可是你之前總是跟我說，就是你特別想吃的以前的那個烤肉，我是從南疆拿過來的，今天一天開了車。大笨。歌祝人民大團結，歌頌領袖毛澤東。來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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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蛋糕來啦！
的田園，我們和愛的家鄉。我們美麗的田園，我們和愛的家鄉。来取我們的衣服了，看，在這兒呢。大家覺得怎麼樣？這可是很重哦。這個畫框怎麼樣？高高的雪山祝福你們。這還有，這都是一套的。這本是《山歌聊齋》，這本是2002年的第一場雪，怎麼樣？還不錯吧？關於刀郎老師簽名符這件事情，我們要做一個澄清。最近看到了很多人都收到了刀郎老師的签名符，很多朋友都在問你们两個收到了沒有？那為什麼我們遲遲收不到刀郎老師的簽名符？請小谷解釋一下。因為新疆遠呢。當當當當，因為新疆遠啊，快遞也需要走更長的時間。朋友們，刀郎老師給我們的簽名符他來了，收到了。那上面到底写了什麼？咱們一起開箱看看好不好？你來揭曉。来，我來開。慢點開啊，這個袋子我覺得得留着。袋子也要留着？那就得留着吧。哦，那你來吧。我害怕。哎，噔噔噔噔，哦，是一来看看啊，小谷軍師寫了什麼？快打開看。你看，高郎老師特意選了一個 XL 號，那應該是我穿的，我正好穿 XL 號。這你還想着穿？來吧，誰都不能穿。看看寫的是什麼？我們還沒看啊，來，大家先看。來看看，後面是山歌響起的地方。看看前面是什麼？高高的雪山。祝福你們！我去，猜的太對了吧？同樣是聊過，同樣是把歌词改了。我跟你說的。高高的雪山，祝福你們，朋友們！謝謝刀郎老師，感謝刀郎老師，感謝高高的雪山，也感謝所有大大小小對我們的喜愛。朋友們，高高的雪山，祝福你們！大家好，我是新疆小谷。我媽是南疆人，我媽很小的時候就跟着我的大姨一起来到了北疆。當時她應該是12歲，大概在40年前，我大姨帶上她的家人，還有我媽，坐上那種大卡車，有翻斗的那種大卡車。我媽媽坐在車斗裡面，在車兜裡睡，在車兜裡吃。整整用3天3夜來到了北疆。後來媽媽認識了爸爸，他們相戀結婚。那個時候獨庫公路已經開通了，那是92年。獨庫公路開通了以後，北疆到南疆的時間縮短成1天，8、9個小時就能到達。而如今我也長大了，新疆的發展越來越好了。隨着天山勝利隧道的打通，北疆到南疆只需要3個多小時了，1天的時間就可以北疆到南疆來一個往返。我作為第一個開着國產新能源汽車極氪001的車主，成功穿越了天山勝利隧道。我親身見證了時間的變化和新疆交通的變化，我感覺到自豪。現在的新疆交通越來越方便了，也歡迎全國各地的朋友們來大美新疆玩一玩、吃一吃、嘗一嘗我們新疆的水果。大美新疆歡迎你！花過這樣的1元錢嗎？你知道這位印在這裡的人是誰嗎？他就是我們新疆人，祖籍山東，他就是金茂芳。1952年，19歲的山東姑娘金茂芳響應國家的號召，滿懷豪情地踏上了西行的列車，最終來到了新疆獅河子這片廣袤而荒涼的土地上。在這裡，她握起了方向桿，成為了新中國第1代軍肯女拖拉機手，也是兵團最早駕駛摩托斯拖拉機的女性之一。你能想象嗎？在那個激情燃燒的歲月裡，金茂芳和她的夥伴們以拖拉機為戰場，與荒漠戈壁開展了較量，烈日風沙是常態，每天工作10幾個小時是家常便飯。但他從未退縮，在他擔任機車組組長的7年時間裡，他完成了超過25萬個標準畝的工作量，相當於用7年的時間幹完了20年的活兒。這不僅僅是一個數字，這背後是戈壁變良田、荒漠變綠洲的奇蹟，是用青春和汗水書寫的傳奇。正因為這份卓越的貢獻，他被公認為是1960年版第3套人民幣1元紙幣上那位女拖拉機手的主要原型。當人們稱讚他時，他卻無比的謙虛地說：“那不是我，那是我們全體兵團女兵的縮影。”是的，那1元紙幣印的不僅僅是金茂芳個人肖像，更是一代人集體豐碑。它象徵着艱苦奮鬥、無私奉獻的軍肯精神，也銘記了像金茂芳一樣千千萬萬從五湖四海來到新疆的建設者們。他是我們新疆人，他的根在山東，而他的精神深深地扎根在了新疆這片他奮鬥終身的土地上。退休後，他依然在向年輕人講述着當年的故事，讓紅色的基因、奮鬥的活
火種代代相傳。所以當我們再次看到那1元錢時，它不再僅僅是一張紙幣，它是一段滾燙的歷史，是一首青春的讚歌，更是一位名叫金茂芳的老人以及他所代表的那一代開闊者留給我們最寶貴的精神財富。說刀哥團隊裡面的瑤瑤今天有演出，在成都，我現在在烏魯木齊，走，我們上車。等一下，时间好像来不及，咱们去不了现场的朋友们一起祝瑶瑶演出成功。另外，我还有一个重要消息，今天不止瑶瑶有演出，刀郎老師團隊裡面的另一個人也在演出，他是誰呢？今天晚上9點演出就要開始，我們現在就出發，朋友們期待我的視頻吧。全運會的開幕式你們看了嗎？很多人納悶，新疆怎麼那麼特殊？怎麼有2個代表團？看看咱們新疆2隊人馬，勝算是不是變大了？這2個代表團分別是新疆維吾爾自治區體育代表團，有252名運動健兒，這裡面可是有幾匹黑馬，大家敬請期待他們的表現吧。另外一個新疆的代表團是新疆生產建設兵團體育代表團，他們傳承紅色基因，覲續紅色血脈，扎根祖國邊疆，在建設美麗新疆繁榮兵團的偉大事業中書寫新時代體育篇章。新疆生產建設兵團大家應該都不陌生了，新聞裡面經常提到，兵團是一個特殊的存在，兵團承擔着屯墾戍邊的職責，這可是老祖宗千百年前就有的智慧，從西漢就開始了，閒時務農，戰時轉兵，解決了邊防人員不足和偏遠邊疆運糧2大難題，為迷人的老祖宗點讚吧。歷史上真正的唐僧根本就不是玉帝哥哥，他可不是《西遊記》裡面演的那樣，被封為唐王的弟弟，騎上白馬，披上錦蘭袈裟，拿上紫金帛羽，風風光光地走上取經路。真正的唐僧就是玄奘，他沒有通關文牒，更沒有錦衣玉食，他是從西安逃出來的，一路向西，他就是躲躲藏藏，風餐露宿，而且在踏入西域的境內險些命喪沙漠。真正對他好的是新疆吐魯番的高昌王曲文泰，現在的吐魯番還保留了很多佛教石窟，當時能夠建廟開窟是一個家族興旺發達的標誌。作為中西交通要道，這裡的石窟風格非常的獨特，以東邊涼州的造像組合為主體，又吸收融合了西邊龜茲的造像特徵，如此融匯東西，內容獨特的石窟只有在吐魯番才能看得見。看到這些石窟，玄奘也感覺嘆為觀止。他在高昌待了10幾天，曲文泰想把玄奘留在高昌，他曉之以情，動之以理，給玄奘講了自己在長安生活的往事，講了他小時候跟隨父親第一次見到隋煬帝的故事，他向往中原王朝，在高昌國他也是效仿隋朝的制度治理國家。也許玄奘能給他做國師，一定對他有很大的幫助，但玄奘身上的使命讓他不得不離開。曲文泰幾次3番的挽留，得到的都是堅定的拒絕。終於他生氣了，威脅玄奘說，如果你不留下，我就把你送回大唐。玄奘以絕食抗爭，最終曲文泰妥協了，同意玄奘西行。玄奘贏了，但也有條件。曲文泰提出要求，與玄奘結為兄弟，至此他才真正的成為玉帝哥哥。玄奘答應曲文泰取經完成後回來講經3年。玄奘離開高昌時，曲文泰為玄奘準備了法服30件、棉衣、手衣、靴、襪等數件，黃金100兩，銀錢3萬，绫吉絹等500匹。同時曲文泰一口氣寫了24封國書，每封附大綾1匹為信，請求沿途各國給予關照。公元640年，唐朝發兵高昌，曲文泰發病不治，他直到生命的最後一刻也沒能等到玄奘回來。我曾經帶着622個新疆哈密瓜去了重慶，而新疆現在每年帶着361度哈密的電能會去到重慶。今年6月，哈密至重慶中負電800千伏特高壓直流輸電工程正式投產送電，未來重慶20%的電能將由新疆供應。該工程起於哈密巴利坤哈薩克自治縣，落於重慶市渝北區，線路全長2260公里，成為連接西北能源基地和西南經濟引擎的一條能源絲綢之路。重慶作為新時代西部大開發的重要戰略支點，以及內陸開放的綜合樞紐，正展現出蓬勃的經濟活力。而電能是保障重慶實現高質量發展、提高民生扶持的重要支撐。新疆是國家規劃建設的3基地1通道和大型清潔能源基地，是西電東送的重要送段，擁有9大風區，而哈密便佔了其中3個。哈密是全國日照最充裕的地區之一，全年日照達3170到3380小時。這些條件讓哈密成為將電入雨工程的理想起點。日照時間長也是哈密瓜之所以那麼甜的重要原因。我帶的哈密瓜從新疆來到重慶用了4天時間，而哈密的電能來到重慶只需要0.7毫秒的時間。他們走的是一條點對點直達輸送、中間不停靠的電力高速公路。這條能源高速公路的建設是世界級的工程，它克服了超遠距離、特高壓等級、複雜環境、尖銳技術等世界級難點。從大漠孤煙到山城燈火，一條條銀線跨越的不只是高山，是一個攜手共進、共赴繁榮的未來。希望新疆的綠電源源不斷地走進重慶的千家萬戶，也希望我帶
的新疆哈密瓜能夠把甜蜜帶到重慶朋友的心中。有人說全世界都有新疆人，但唯獨新疆留不住新疆人。好像很多人生來就是為了逃離新疆，偏遠、貧窮、落後，這些是曾經新疆的代名詞。我也是一樣，高中就開始去其他城市讀書，大學也沒回來。經過我不斷的奮鬥，我終於離開了新疆，在北京生活了多年。最終我帶了一個癡情的小伙回來了。我出去新疆可不是因為大家對新疆的偏見，我這屬於招商引資，跟你們說新疆好着呢，不光水果甜，不需要科技，天然就甜，而且新疆未來發展潛力也巨大無比。這裡是亞歐大陸的中心，隨着水路運輸的不確定性增加，大力發展陸路運輸正在變成未來的趨勢。國家正不斷的在新疆加大投入，新疆顯然已經成為最具潛力的區域之一。朋友們，新疆要不要來考察一下？大家覺得新疆的哪個城市好呢？完了！牛奶喝不完怎麼辦？把它做成酸奶。今天教大家做酸奶，来吧，我們開始。我们先把鍋燒一下，把裡面的水弄乾，把鮮牛奶到鍋裡燒開。哇，5斤的牛奶這麼多，把它燒開，燒開以後把它晾到40度左右。看好牛奶在煮的過程中會形成一層奶皮子的，稍微再燒一下。完了！沒事，不影響，煮冒了就好了。容器要燙一下，奶皮子給你挑出來看看，看這麼厚，天哪，這可以悄悄的吃掉。把晾好的牛奶放到我們的容器裡。接下來是最關鍵的一步，就是把我們的引子倒到我們的牛奶裡面，這就是新疆的酸奶。這麼小一罐可以換來這麼大一大盆，還是很划算的。看，新疆的酸奶是固體的，需要把它擠出來，把它攪拌均勻，用保鮮膜給它封口，把它放在電飯鍋裡面就可以了。等待8到10個小時，我們看成果。朋友們，我們的酸奶已經做好了，到底成功了沒有呢？哇，看這個狀態就是成功了，它已經結成塊了。真正的好酸奶就是這種固體的才是。看，有點酸，上面有一層奶皮，特別好吃，很成功。按照我的方法做起來吧。完了！牛奶喝不完怎麼辦？把它做成酸奶。今天教大家做酸奶，來吧，我們開始。我們先把鍋燒一下，把裡面的水弄乾，把鮮牛奶到鍋裡燒開。哇，5斤的牛奶這麼多，把它燒開，燒開以後把它晾到40度左右。看好牛奶在煮的過程中會形成一層奶皮子的，稍微再燒一下。完了！沒事，不影響，煮冒了就好了。容器要燙一下，奶皮子給你挑出來看看，看這麼厚，天哪，這可以悄悄的吃掉。把晾好的牛奶放到我們的容器裡。接下來是最關鍵的一步，就是把我們的引子倒到我們的牛奶裡面，這就是新疆的酸奶。這麼小一罐可以換來這麼大一大盆，還是很划算的。看，新疆的酸奶是固體的，需要把它擠出來，把它攪拌均勻，用保鮮膜給它封口，把它放在電飯鍋裡面就可以了。等待8到10個小時，我們看成果。朋友們，我們的酸奶已經做好了，到底成功了沒有呢？哇，看這個狀態就是成功了，它已經結成塊了。真正的好酸奶就是這種固體的才是。看，有點酸，上面有一層奶皮，特別好吃，很成功。按照我的方法做起來吧。11期間，很多刀迷因為一個人來到了新疆，怎麼樣？新疆美吧？但你們知道嗎？大家能來新疆，還要感謝另外一個人，一個湖南人。你們猜猜他是誰？新疆是我國陸地面積最大的地方，這166萬平方公里的土地，就是一個湖南老頭搶回來的。這個人就是左宗棠。這世上多數人會隨着時間的流逝被逐漸淡忘，歷史上那些豐功偉績的名人也大多如此，但有極少數的人會在歷史的長河中愈加光彩奪目。左宗棠就是屬於
於那極少數之一。清末中亞的阿古柏势力在沙俄的支持下入侵新疆，朝廷內部出現了巨大的争議，不少官员認為新疆是不毛之地，主張放棄，集中力量鞏固海防。在這個決定國家疆域的關鍵時刻，當時已年過花甲的左宗棠挺身而出，他以非凡的戰略遠見，力排众議，提出了那句著名的論斷：重新疆者，所以保蒙古；保蒙古者，所以卫京師。他深刻地指出，新疆的存亡直接關係到國家核心地帶的安危。為了籌措軍費，他殚精竭慮，甚至不惜個人的名義借貸。最令人动容的是，在他年近古稀率軍西征時，他的隊伍中隨行着一口為自己準備的棺材。這抬棺出征的壯舉，昭示的不是悲情，而是不成功便成仁，誓與國土共存亡的堅定決心。最終，他成功了。這場艱苦的西征，為我們的國家守護住了這片西北屏障。所以，今天我們能夠自由地探訪喀納斯的靜謐湖水，馳騁在伊犁的遼闊草原，感嘆於這片土地廣袤與富饒，都不要忘記，在140多年前，曾經有一位湖南老人以風燭殘年之軀，懷揣着對國家的無限忠誠，為我們抬棺出征，收復了這片失地。歷史的長河會沖刷掉許多的記憶，但總有一些人與事，如同璀璨的星辰，歷久彌新。左宗棠和他所代表的捍衛國土、勇於擔當的精神，正是這一顆永不暗淡的星辰，永遠值得我們緬懷和敬仰。演唱會結束以後，好不容易休息幾天，你們天天催我，天天催我，好吧，我終於開始工作了。今天我們要去阿克蘇，大家心心念念的阿克蘇的冰糖型蘋果終於要上市了，大家注意了，現在經過3次霜降的阿克蘇冰糖型蘋果才是真正核心產區的。這次我去阿克蘇的任務是摘一車蘋果，大家期待嗎？請告訴我，中國足球的希望在哪裡？朋友們，屬於新疆的世界杯在阿图什開幕了。來看現場，世界波到瓦金溝，後腳跟過人，你能相信嗎？你沒看錯，這就是新疆阿圖什足球邀請賽。參賽隊伍來自新疆10個地州，16支隊伍。這次球賽的獎金高達210萬。阿圖什杯足球邀請賽已經是第3屆了，想必你也是來過新疆的人。但這阿圖什到底在哪裡？阿圖什位於新疆南疆，是科茲勒蘇柯爾克孜自治州的首府，是我國地理位置最西的地方。為什麼比賽在阿圖什舉辦？因為阿圖什被譽為百年足球之鄉。阿圖什的足球運動已經有140年左右的歷史。1885年，阿圖什的伊科薩克村正式接觸到了足球運動。1927年5月，伊科薩克村足球還擊敗了外國领事館的足球球隊。這場比賽也都快過去100年了，但熱愛從未停止，足球運動已經在阿圖什生根發芽了。朋友們，期待吧，中國足球加油！今年新疆有2件事都是一票难求。第一就是刀郎老師的演唱會，4場門票都很難抢。第二就是现在的阿图什杯足球邀請賽，聽到最多的就是門票沒有。阿圖什足球賽是場場爆滿，有沒有懂足球的說一說，阿圖什足球邀請賽到底是什麼樣的水平？阿圖什足球邀請賽現在比賽已經到了1/4決賽，前8強分別是阿圖什有2隊，亳州、克州、和田、霍爾果斯、伊寧、喀什。這2天4強即將決出，朋友們大膽的預測一下，冠軍到底是屬於哪支隊伍呢？今年新疆有2件事都是一票難求。第一就是刀郎老師的演唱會，4場门票都很難抢。第二就是现在的阿图什杯足球邀請賽，聽到最多的就是門票沒有。阿圖什足球賽是場場爆滿，有沒有懂足球的說一說，阿圖什足球邀請賽到底是什麼樣的水平？阿图什足球邀請賽現在比賽已經到了1/4決賽，前8強分別是阿圖什有2隊，亳州、克州、和田、霍爾果斯、伊寧、喀什。這2天4強即將決出，朋友們大膽的預測一下，冠軍到底是屬於哪支隊伍呢？你相信愛情嗎？刀郎老師有一首歌曲叫《艾利弗與塞乃姆》，我尋遍天山南北，我要找到你塞乃姆。不管是跋山涉水，歷經千辛萬苦，這裡尋遍天山南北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兒。這是在地理空間、自然環境和人文交通3重維度上都充滿了極限艱辛的真實跋涉，其難度非常之大。天山山脈橫亘新疆中部，將新疆分為南疆與北疆，天山南北覆蓋的區域超160萬平方公里，幾乎相當於7個湖南省的面積。從北疆的阿勒泰草原到南疆的塔克拉瑪干沙漠邊緣，從伊犁河谷到吐魯番盆地，不僅直線距離動輒上千公里，還隔着無數陡峭山口、戈壁荒漠和無人區。在沒有現代交通的背景裡，靠騎馬步行穿行，一趟完整的天山南北尋蹤可能需要耗費數月甚至數年。上千年前的張騫出使西域，駝隊馬幫穿越天山要7天7夜；上百年前的左宗棠抬棺出征，急行軍靠棧道穿越天山需要3天3夜；幾十年前的刀郎來到新疆天山南北採風，汽車通過獨庫公路也需要
整整1天。但現在在基建狂魔的疯狂输出下，世界上最长的高速公路隧道顺利通车了。天山胜利隧道全长22.13公里，2020年4月隧道開工建設，用14年多全部關通。它的順利通車讓南疆北疆的通行時間縮短至3個多小時。隧道開通的第1天，我就駕車體驗了這偉大的壯舉。我尋遍天山南北，我要找到你塞乃姆。現在不需要像以前那樣有千辛萬苦了。